AK8后58口。本特01708往上山警告与弹子弹第2台，对向0506往上山也抵达弹子弹第1台，对向列车后发本车新发。本特103这次对向0506、104这次，弹子弹发车挡这挡他接。今天是2023年4月17号星期一。本特那个3017特厢有那个异音，对向115特是0102导航加班特，本特抵达红树林安全了。
在一个停靠点周围，还是当是得几啊？今天070发跑象山103测试，今天是2023年4月17号，星期一。本特警察周围对怎样？对向列车105测试501、502。本车抵达关渡，不能前面个赶道站啊。本车警察关渡赶到，这辆淡水列车即将抵达106测试。现在时间早上8点59分，列车关渡赶到，再见。
路站交汇023、024、106特是纽崔莱采维列车。现在时间早上9点，对向淡水列车2分45秒左右到站。中义，本站是中义，本场是中义。他今天不来啊？他是下午要来。东张发射电脑转化器啊。淡水列车381早上加班车116特是，本车即将抵达复兴岗。
目前跟1074淡水列车交汇，往301。本车抵达北投发达。北投1站的车子到站，0356号。现在时间早上9点07分。今天是2023年4月17号星期一，对向大安列车132车次03536，大一发。